冥想5：声音和思想。采取坐姿，将注意力集中在你现在听到的内容上，注意近处或远处，前后或两侧，上方或下方传来的声音。注意，你会出现判断自己是否喜欢传进耳中的声音的倾向。注意你是如何容易出现走神的情况的。注意声音是如何轻易地让你浮想联翩的。如果你注意到这一切，请把思绪带回身体本身，允许它们客观地呈现，仿佛你是第一次听到它们。每一种声音对你来说都很新鲜。培养一种惊讶的感觉，自己竟然能听到这么多的声音。尽量保证自己听到的是真正的自然的声响，感受它们的音调、音量或节奏，以及声音里的声音。有些声音很容易被其他明显的声音所掩盖，看看你能否发现它们。注意声音之间是否存在静寂的间隔。关照听觉的时候，请注意声音之间那些平静的间隔。不妨想想你现在正在做什么，或者将要做什么，或者想想过去，你的担忧、焦虑、悲伤、快乐或平和的想法。没有必要试图采用任何方法控制你的思绪，让想法自然出现并自然发展。就像你对待各种声音一样。因此，当思想或画面出现在脑海中的时候，你会像观察云彩掠过天空那样关照它们。你的脑海就是天空，你的想法宛如浮云，有时大，有时小，有时阴暗，有时明亮。但是天空永远不变。无论出现什么想法，都要试着把它们当成脑海里出现的平常思维那样客观对待，让它们在脑中盘旋一会儿，然后消散。同时还要注意心中出现的情感，
看看能否以开放的心态对待情绪，无论它是什么样子的，在觉知中休息。你也许发现自己的大脑被各种想法所困扰，不再客观地观察自己的所思所想，而是迷失在思绪之中。出现这种情况时，首先应认可自己头脑清醒，能够发现问题，花几秒钟承认自己的大脑确实受到了困扰，然后重新开始从客观的角度观察思想的出现过程，让它们在脑中停留一会儿，然后消散。如果你的大脑时常困在各种想法之中，请记住，你随时可以通过关照自己的呼吸，把注意力拉回来。关照自己的全身，坐在那里，呼吸。你的身心就是把觉知控制在当下一刻的停泊点，把注意力回到当下之前。如果你愿意，可以观察一下思想和感觉是如何出现和消失的。再静坐一会儿，把注意力集中在呼吸方面。同时要记住，无论你身在何处，无论有何种体验，无论现实发生的事件何时让你分神，呼吸总能帮助你的注意力回到当下一刻，进入平静和安宁的状态。